兄弟们，我在本期视频内容中，只要咳嗽就会从我们的嘴里吐出奇里古怪的东西。那么在这种条件下，梦远龙能否守好自己的丹丹呢？点赞过一个，我将会很快更新下一期，姐妹们一个就行。那么正如大家所看到啊，那么这一视频啊，只要我们咳嗽啊，它就会伴随着。会从我们口里啊吐出一些奇怪的东西啊，这就是你阳康之后啊，不是要咳嗽嘛，你就会这个样子啊，感觉还行吧，是不是？我们正常说话的话，口里面还是不会轻易的吐东西的。阳康之后的情况啊，看能不能通关末影龙啊。我觉得末影龙我们只要咳嗽啊，就可以把它给干掉了。其实我在想啊，这铁傀儡我们是不是可以直接用咳嗽给它打掉呢？我们来试一下啊，铁傀儡，它可以被我们的这个咳嗽直接命中，好吧？再来，先把铁镐给它做出来啊，这样的话我们铁制工具就有了。但是哦，对了，各位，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趣味生存的话，不要忘记给白赖天一个大大的点赞啊！那么这对他的帮助真的非常非常之大。兄弟们，怎么说？全网。哎，其实我在想啊，兄弟们，我这边能不能直接就是把这个蓄力等级啊拉满，然后呢，通过我这个咳嗽啊，直接就是触发这个箭矢来打爆水晶呢？我先来试试看啊！哦，帅，兄弟们！我们终于把末影龙给打败了！我的妈呀！OK， 兄弟们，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最后给白赖天一个大大的点赞。那么对他的帮助真的非常非常之大，我们就下期再见喽！大家拜拜，拜拜。